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了一款新型的本田开锁工具。此工具是针对本田车型，然后专用的快速开锁工具。其特点是能够快速开启本田各种车型的车锁，使用简单方便。然后看一下具体怎么操作。首先，我们先把工具上带的这个棉条贴到工具上。然后一共4个棉条，每面贴2个。这个棉条是不是一次性的？是可以重复利用的。就等会儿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贴好棉条以后，把这个防护挡板给往前推，推上去以后，逆入防护挡板，将那个开锁工具插入车锁中。把防护挡板出处，这样棉条就和锁的弹子直接接触上了。来回的晃一下，因为新的棉条可能需要，因为它比较硬，可能需要得重新的调整。第一次开启可能就稍微时间长一点。好，现在已经打开了，左右上锁、开锁都可以。然后我们将这个工具拔出，验证这个锁芯是否完好无损。然后我们再重新开另一个来试验一下，验证这个锁芯不是那种特定的锁芯。好，我们将开锁工具重新再插入。所以说这个棉条是可以重复利用的。啊，插入进去后，把挡板一退，已经可以开启了，说明这个棉条已经塑形已经完成。好，再开启一个试一下。速度挺快的。就要在咱们这样展示过程中，你看速度非常的快。